来了，兄弟们，这个水库漂亮吧？哇，一来到此地啊，就让人有一种心情愉悦、清新气爽的感觉。这个水库就是位于寿宁境内的老虎坪水库，据说里面的鱼种也是非常的丰富啊。我们赶紧出发找找钓位哦，看看这一期我们都能钓哪些鱼。出发！这里的风景真的是太漂亮了，我们整整走了一圈啊，但是也是找不到下去的路啊。后来经过一个大爷指点，我们终于找到了一条小路啊。兄弟们，我们现在在这个小路这个边上，我们从这里下去看一看这边钓位怎么样啊。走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这边真的是太陡了，这里还有一个大坑，好深啊，一个石门。哦，兄弟们，这位置怎么样？漂亮吧？好嘞，我们上去赶紧搬东西哦，准备开干。哇，这还是有点陡的嘞，这主要还是这个脚没好。先休息一会儿。哇，这脚发抖啊，这下来太陡了。已经到那个水库边了啊，我们从这个位置还要往那边走，那边有2个钓位，这边下不去啊，还有一点点路啊，就在那个前面，咱们继续。兄弟们真的是走不动了，下雨了，伞忘了带下来呀。今天选用的鱼竿是7.2的，线组搭配是2.0配1.0的，浮漂刺铅在2.5克。像这种水深啊，又是3体水库啊，我们的饵料还是以新饵为主啊。前期出饵，抛下我们希望的一竿，走你！这里也是一个老钓位哦。到这边的话是走水的，没法钓，只有靠内弯一点点，它相对来说走水会慢一点，浮漂定得住啊。来了，兄弟们，翘嘴，这翘嘴还可以耶，有点力道哎。哦，这个翘嘴不小，有个4两左右。兄弟们，第一尾鱼啊，漂亮吧？翘嘴。好，上货，咱们接着继续。哇，这个翘嘴应该是非常好吃的。别跑嘞，口子上按一下，不然等下跑掉了，好可惜。兄弟们，水面上起雾了，好像来口了。一个钝口，兄弟们。给了好几个钝口啊，没打到啊。我们继续哦，看看晚上的鱼情怎么样。来了，花菇鱼，兄弟们，哇，花菇真漂亮。兄弟们，这是正宗的花菇吗？还是重船鱼啊？好，咱们上货，接着来。
呀，一个海漂没打到。来了，兄弟们。花菇，这一条比刚刚那一条要小一点啊，但是真的好漂亮啊！这种原生鱼种真太漂亮了。好，咱们继续。兄弟们，刚刚这里不知道什么东西，老是在这蹦来蹦去、蹦来蹦去的。啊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我们过去看一下吧。哎，什么东西吗？嘿，嘿，没有啊，可能是老鼠吧。这下面有洞，不知道是什么在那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怀疑可能是老鼠。好，我们继续。兄弟们，现在已经11点钟了，没什么口啊。刚刚补了点窝子啊，补了点玉米，加红虫颗粒，加了一点那个粉饵。我们明天早上过来看看，明天早上的鱼情怎么样？咱们明天见啊！大家早上好！哇，昨天晚上是真的太热闹了，一晚上都没睡啊！啊，这山区里面还是真的很惊喜啊！好，我们昨天晚上打的窝子，看看今天过去有没有发窝啊？走，我们出发。来了，大黑漂，中鱼，花菇，哇，这里花菇好多啊！好，上货。兄弟们，这里的花菇还是真不错哦，看见没有？这是真正的花菇吧？你看，带纹身的哦，带斑点的。好，早上又上一尾。上货。来了，哦，脱钩了，兄弟们，一个大黑漂啊！来了，我说为啥老有口打不上来？钩子一换小就中了。好，上货。兄弟们，这个位置漂亮吧？这个位置弄出来钓个4.5米是杠杠的。那里还有个船，好长时间了，应该被人遗弃在这里的吧？来了，翘嘴，翘嘴哦，兄弟们！好，上货。这里的翘嘴跟昨天差不多，跟昨天差不多大哦，也是3、4两左右。好，咱们继续。来了，兄弟们，翘嘴。
上货！兄弟们，哇，这个天黑压压的，感觉要下暴雨啊！兄弟们，现在已经3点半了啊，也没什么口。天气预报说4点钟开始，要下到晚上11点到12点。我们现在就收了吧。看看这一期的渔获啊，这期的渔获不是很多，但是呢也还算不错啊。钓到了翘嘴、花菇。如果说提前做窝子的话，我怀疑这个鱼起还要更好。好了，那咱们这期就先这样啊，咱们下期再见。啊，还有这么远，还要往上弯2、3个弯啊，这么多东西啊，走不动了啊。